怎么了？御膳房不做烤鸭了？皇上带了个美人回来。哦，娘娘，您先别急。美人儿在哪儿呢？美人在哪儿呢？哎呀！后宫多年不见新人了，她是皇上亲自带进来的。是啊，真是美人啊。在哪儿呢？美人在哪儿呢？皇后，1个月不见，一定想死朕了吧？你这一路走来，一定累坏了吧？美人儿，走，咱们回宫歇着。朕与皇后青梅竹马，可是她为什么突然不爱我了？美人果然很美，瓜子脸，水蛇腰。皇帝带别的女人回宫，你不生气吗？我不生气啊。啊，我知道了，你是事业型女主，你不爱皇帝。那也倒不是，恰恰相反，我很爱他。老公劈腿劈成蜈蚣你爱，我最看不上你这种恋爱脑娇妻。实话告诉你吧，我是穿越过来的，我打算前半年攻略皇帝，后半年攻略你的皇后之位。我帮你啊，无需1年，最多半年，我帮你赢得皇帝的宠爱，让他立你为后。为什么？因为我爱他，因为我快死了。太医说，我最多还能再活半年。你都这样了，我还抢你的老公，我真该死。你可不能死啊！你得长命百岁，替我管唐一琛一辈子。新月姑娘，陪我出宫一趟吧。要想了解唐一琛的过去，就得从他5岁开始说起。这里能看见皇帝的过去？这里就是唐一琛的过去，也是我的过去。人之初，人之初，性本善，性本善，性相近，性相近。女子进不了学堂，我偏要爬上屋顶偷听。
只要我能进学堂念书，我就能当皇帝。你呢？你长大之后想成为什么样的人？地夫，就是皇帝的丈夫。鞋！你回来！没想到你俩这么凶啊！是啊，他打小不爱念书，说自己就是个闲散王爷的命。10岁的唐一晨不好好完成课业，天天被罚跪祠堂。今日都罚3次了。是啊，王妃一点也不心疼啊。就是啊。唐一晨，你饿不饿？不，以后我就是个无情的学习机器，吃饭不夹菜，让爹娘都后悔。那很壮烈了。他真的做到了吃饭不夹菜，然而无人在意，只有我半夜偷偷给他送油泼辣子。我还能让你饿着？当不当皇帝，你都是最好的唐一晨。我跟你说啊，这可香了。萧婉君，这个世上只有你在乎我了。我们去江湖流浪吧，做潇洒的剑客。你一定立刻就答应他了吧？不，我立刻拒绝了他。我不过苦日子，要走你走。我不过苦日子，要走你走。薛婉君，你个爱慕虚荣的女人。我爹是权臣，我娘是郡主，我金枝玉叶过惯了金尊玉贵的日子，那咋了？所以他跟你讲纯爱，说要把命都给你，结果你嫌他献给一些没人要的东西啊？有道理。那后来呢？后来，唐一晨转了性，变得勤奋刻苦起来。后来王妃问他，怎么突然想通了？他说：“我讨厌读书，但我一定要加倍努力，让轩婉君做这世上最尊贵的女人，否则她凭什么嫁给我？”一顶凤冠做嫁妆，这换谁不想嫁？不过，男人结婚就变坏，你一定受了不少委屈吧？是啊，院子里的那棵枇杷树，就是20岁的唐一晨在新婚当天亲手栽的。起初他死活不同意，我可委屈了。不种，坚决不种。枇杷树寓意不好，绝对不种。你不种，我就找别人种。好啊，谁种谁是狗。别动。
都说了，别动。不行，20早逼透了谁家的光，苏西不输一哭10年寒窗。如今灯下闲独红袖添上，半生浮名只是虚妄。3月一路烟霞莺飞草长，柳絮纷飞里看见了故乡。不知心上的你是否还在路阳，一缕青丝一生珍藏。桥上的恋人如对出霜，桥边红药残叶还漫长，月夜摇晃，整夜彷徨，屋棚里传来了一曲离殇。这谁种的？他那他种的是枇杷树吗？不是。是石榴树。可他骗了我，他口中的石榴树生根发芽开花，5年后却结出了我最爱吃的枇杷果。历史梦回这一片，不知阴雨一枚。不对啊，眼前怎么总感觉被喂了狗粮啊？狗粮是什么粮？好吃吗？正好，我教你做28岁的唐一晨最爱吃的东西吧。你是说咱们万人之上、天威难测的95之尊，最爱吃这甜不拉几的炸糖糕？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平身。谢万岁！今年各地风调雨顺，良田丰收。百姓安居乐业，边境亦安定无忧，实乃陛下圣德所感，国泰民安之圣象。康公公，奴才在。
此次微服私访出啥大问题了？陛下回来后脸色竟如此难看。江南要变天了。你来给朕评评理，无缘无故的不理朕，是不是皇后的错？是。并不是。朕就知道，突然不理朕，定是朕哪里做错了。朕去找他问清楚。皇上，陛下今天不对劲儿啊，要变天了。是啊，是啊。就这，炸糖糕。转身。转过去。哦。抬手。好了。所不知，一品夫人的荷花酥做的跟真花一样，亲王福晋的水晶肘子更是一绝。我什么都不会，是不是很不称职啊？一点皇后的样子都没有。瞎说。就像是炸糖糕，谁规定的它一定是圆的，或者是方的，甜的或者是咸的？薛婉君是什么样子，皇后就应该是什么样子。我不喜欢皇后，我只喜欢薛婉君。皇后现在的样子，朕可喜欢死了。唐奕晨，你不吃，我自己吃。好吃的，甜的。
是挺甜，这么甜的炸糖糕，朕以后只吃宣婉君做的。放心，他呀一定爱吃。他是什么时候变心的？其实他……啊，怎么下雨了？谁啊？是他。谁啊？皇后肯花心思哄朕，定是已经原谅朕了。皇后最近的胆子是越发大了，竟敢私自出宫，还拐带朕的美人。热乎的，想吃吗？休要来这一套。哦，臣妾做的您一定不爱吃，那美人做的您一定很想吃吧？你说什么？你让我吃谁做的？这么甜的炸糖糕，朕以后只吃宣婉君做的。皇上，尝一口吧。真好，唐逸尘，你终于可以吃上别人做的炸糖糕。好，朕都听皇后的。此物只应天上有，美人果然好厨艺。说起来，皇上也该尽快定下心愿妹妹的位分了。那依皇后来看，应当定什么位分？新月无家世倚仗，怕遭人轻视，臣妾打算收她做义妹，直接赐贵人。贵人，好。皇后心善，待他人总是分外的好。皇上，你慢点儿。这次朕是真的生气了，必须他来哄朕。慢点儿。他刚才一口都没吃。兴许是这次做的不合他口味，我再教你便是了。我看他根本就不想吃，他哪里是爱吃炸糖糕，是爱你才对吧？以前他爱我，我高兴还来不及；如今他爱我，我只会觉得难过。所以你才故意气得他离家出走，对吗？死亡的过程十分痛苦，但亲眼看着爱人死亡的过程，
更痛苦吧。所以，他半路把我捡回后宫，是为了故意气你而已，才不是真的喜欢我。你早就知道了是吧？可我一个将死之人，该怎么去回应他的感情呢？皇后，1个月不见，一定想死朕了吧？你一路走来，一定累坏了吧？美人儿，走，咱们回宫歇着。在本可为铭心刻骨，但我只能将你挥不。我仍有余路在共度，打破此深夜的负。相爱的人总是会长相以后。萧婉君，我们去江湖流浪吧，做潇洒的剑客。可是我没有以后了。原来小丑竟是我自己，我还自以为自己有几分姿色。有啊，感情嘛，可以慢慢培养。这皇后之位，我定助你当上。你真舍得？娘娘，您这病一清腑脏，损根本。本宫的病真的没希望了吗？唉，已是沉疴晚期，无力回天呐。你怎么不把真相告诉他呀？真相，我说过的呀。手这么凉，是不是偷偷捡衣服了？以后可不许这样了。再这样的话，我就盯着你穿。唐一晨，怎么了？其实我……有人跳槽了啊！这有什么想不开的呀？哎呀，别看，别看，别看！他死了吗？哎呦，别看！这太惨了吧！别看。这好好的一条命啊！他老婆呢？听说前几日病死了。哟，这该不会是殉情吧？殉情？婉君，抖得这么厉害，是不是害怕了？走。唐一晨，你相信真的会有人因为爱殉情吗？相信。那如果时日无多的那个人是我，
如果是你的话，那我就生死同穴，不离不弃。曾经，我将他的前半生都困在了世俗的眼光里。如今，我又怎舍得将他的后半生继续困在爱里？所以，你在刻意疏远他？是啊，只要我帮你得到皇帝的宠爱，只要我死在他最不爱我、最恨我的那一天，他兴许还能畅快。要不然我死了，唐一晨怎么办嘛？他连炸糖糕都吃不到，这多可怜啊！哎呀，都怪你，都怪你偏要嫁给那个什么恋爱脑皇帝，他也太难攻略了。哼，恋爱脑。你再教我一次，这一次我保证学会。好，我教你，只要你抓住了他的胃，就一定可以抓住他的心。走。穿越的第一天，一个女人在认真的教我攻略她最爱的男人。我在这一天终于学会了炸糖糕，也终于看懂了他和他的口是心非。娘娘，皇上特地留话，恩准新贵人做皇上的轿辇回宫。娘娘，皇上特地赶在您诞辰前回宫，这轿上都是您爱吃的冬枣，连软垫都换成新的了。瞧，皇上是特地来接您的。谢谢康公公。不了。以后都不了，唐一晨，剩下的路我就不陪你走了。连呼吸之风吹起泪，在远停在眼睛，时间流进再把你看清，你是倒影的卫星，可望不可及的为何我总觉得难受？触碰你荡漾，破碎了宿命。明日有空，我带你出宫转转。他没事，只是不想理我。他对每个人都笑，唯独对我不行。今后新贵人就与你同住一宫了。皇后的住所离朕的养心殿最近，方便朕过来看新贵人。正好，也方便新贵人过来侍寝。
既然皇上近日得闲，不如就挑个好日子。谁说朕闲了？朕就是过来随便看看。前朝还有要事要找朕是吧，康公公？是啊，皇上日理万机，每日都有公务繁忙。朕忙得很。皇上，那这画本扔了。皇上，皇上慢走。你呢？打算什么时候侍寝？我的计划是拿下他，不是睡他。我只钟情黑皮男大。你知不知道什么叫做富贵不能？咦，富贵我就赢，挥舞我就去，共享老公，后宫必备单品嘛。皇后娘娘不好了，嘉嫔和庆嫔又打起来了。哎呀，走走走，快快快！一入宫门深似海，早晚头花扯起来。你们这是？恭贺皇后娘娘芳诞，祝皇后娘娘喜乐康泰，千岁千岁千千岁。听御膳房说，皇后娘娘近日胃口不佳，嫔妾准备了这些吃食，还望娘娘能够开开胃。嫔妾见娘娘最近总是小病小痛，熬了几个通宵，绣了这幅观音图，保佑娘娘凤体康健。皇后娘娘，臣妾为您求来了一条珊瑚手串。皇后娘娘，这是我的。每年皇后娘娘诞辰，皇上总是为娘娘大办。娘娘怪皇上劳民伤财，宁肯把金银送去济困赈灾。可这些都是姐妹们的一点心意。是啊，皇后娘娘就收下吧。娘娘下不为例，好不好嘛？好不好嘛，娘娘？好不好嘛，娘娘？娘娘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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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下不为例。这位妹妹是？庆嫔，你平日里同嘉嫔闹得不够，现在还来吓唬新人，小心我再罚你们同住一屋。皇后娘娘教训的是，妾身这拳头还是留着给嘉嫔吧。你敢？你看我敢不敢？没想到后宫还能这么和谐。这后宫和睦呀，全靠皇后娘娘有德。可不是，要不是有皇后娘娘在，我早就把你这贱蹄子打趴下了。小心我撕烂你的嘴！这执掌后宫最要紧的便是公道二字，不分贵贱，不别亲疏，诚以待人，便得诚信，宽严并济，与人同心。日后你当了继后，可千万记住。记住了，师傅别念了，别念了。妹妹，你别听娘娘说这些有的没的。咱们愿意听娘娘的话，是因为咱打心底里喜欢娘娘。是啊，我入宫的时候年纪还小，是皇后娘娘亲自教我知书达理的。皇后娘娘也是第一个对我笑的人。说句大不敬的话，比起总板着脸的皇上，我更喜欢温柔的皇后娘娘。我也是，我也是。皇上只对咱们板着脸，他在皇后娘娘面前啊，殷勤的像个孙子。嘘，这是能说的吗？就你话多。
你站住！美人埋骨，最好的去处就是后宫，不曾想竟是这种光景。是啊，我们女子若因困于宫墙内，便成日里斗来斗去，到头来憋闷苦楚一生，也不过是落在史书上的一滴墨点子，倒不如荣辱与共，只图个平安喜乐。快吃吧。皇后娘娘，祝皇后娘娘寿比南山，活到1000岁。谢谢你啊。喜乐康泰，千秋万岁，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。只可惜我可能没法做到。知道你不喜欢铺张浪费，朕做的这碗长寿面，你必须全都吃完。好。不需要断，长寿面中途不咬断，就可以长命百岁。那我一定吃完你亲手做的长寿面，我一定长命百岁。寻常夫妻之间想讨妻子欢心，这也不算铺张浪费吧？只相思半世里，燃尽痴那为你，好吧，为一眼离下不为例。这一生梦所寄，二所寄，我希望以后每年诞辰都可以吃到唐一晨亲手做的长寿面。傻瓜，愿望说出来就不灵了。我已与你同归去，生死不离。全都吃完，不需要断。月静静流淌，耳畔的思念在林里作响。宴席上吃太饱了，实在吃不下了。那就只吃一口，意思意思。一口也吃不下。薛婉君，朕特地等了2个时辰，你非要同朕置气？你知不知道，朕为了做这碗面，我知道你近日早起晚归，政务很忙。这碗面，你做了很久很久。
皇上，这还是让奴才……朕每年给皇后做长寿面，何时用过你来帮忙？漂泊在宿命中，皇上，您的出事！闭嘴！别叫皇后听见了。用指尖摘下你的轮廓，灰飞烟灭。我知道，金銮殿到后花园要走好久好久。我曾是否翻越过每个角落，也成为水询问着每片湖泊。皇上是特地来看皇后娘娘的吗？朕只是顺路经过，并非特意前来。我知道，你爱我。好了，不生气了啊，坐，不吃便不吃。明年旁人做的你就少吃些，朕煮的面你都吃完，好不好？你不肯答应朕，是不是因为有什么事情在瞒着朕？薛婉君，你是不是不爱我了？风如何止步，云如何停住？悲欢起落几场，不爱了也没关系。如果再爱上朕很难的话，如花似雾，你朦胧在不远处。那你给朕一个机会，让朕来爱你。你别离开我，好不好？流落入荒芜，孤舟无人渡，借明月书相思苦。用我不灭的思念，送给你温柔漫天，抬头就看见，任岁月流年，看星是朕不该凶你的，朕只是想不明白，只是气不过。不是说好了要每年都吃朕做的长寿面，怎么突然就说话不算数？怎么了？不是不想，是不敢。我怕我死后，你不舍得恨我，只敢怪你自己。你好久都没陪朕睡觉了，朕这些日都睡不着。今晚朕想留在这里，好不好？那一天，我纵容自己的贪心，任由他抱着我睡了一夜。但我知道，这是最后一次。我该
该拿你怎么办呢？娘娘，别哭，别告诉皇上。你去找新贵人，就说江湖救急，我把人给他送过去。他喊声大，让他多忍忍。不愧是仁德大度的皇后，竟然把枕边人深夜送到别人的床榻上去。好啊，真是好。我一个人睡惯了，最近睡得不好。皇上，你不是也睡不好吗？朕睡不好是因为你。朕看你不是睡不好，是腻了朕，厌倦了朕是吧？朕今今日千般讨好你，你却万般隐忍，真是苦了你了。皇后，你我夫妻10年，时至今日，朕不禁自问当年的旧局，到底是不是个错误？朕时常想起新婚当夜，你同朕和合间酒。幻花凋落，寥寥一生有几。那是朕此生最爱的酒。其萧瑟，如一曲送别挽歌。情断是朕此生最不后悔的决定。天涯望月寄托，人泪洒落枫叶无波。挥字无言，折戟沉沙，昨日如难寻的梦啊。多少咫尺，转眼天涯，荒草疯长何处家？文君，花凋落，寥寥一生有几何？风起萧瑟，哀伤有几多？天涯望月寄托，热泪洒落枫叶无波。皇上，
薛婉君，为何你总能把我推向别的女人？在你心里，你就不会难过、委屈、心痛吗？再遗憾，别停留原地，重新开始下往昔。就不要再为难自己，相信美好会如期而遇。她是我的妻了。有些人他不今日朕就不在这打扰你休息了，不碍你的眼了。是为了教会我们离别的意义。时间扑面而来，我们终将释怀，各自西北奔向更好的未来。或许相遇分开，上天自有他的安排，就别再徘徊。走过痛和悲哀，遇见春暖花开，总会有光坚定的向我而来。如果事与愿违，更好的才值得期待，会有更好的安排。我没头发的样子，是不是特别丑？不丑，不丑，你是我穿越以来见过最好看的人。就不要再为难自己，相信美好会如期而遇。你盯着我笑做什么？在我们数得起的年轻，我想多看一看你，我怕我得不到一代凤冠的那一天了。不行，不行，你一定要争气！你是我攻略皇帝的坚守者，是我在这个世界的唯一精神战略伙伴。没有你，谁来主理我的皇后梦？你放心，我答应你的，一定会帮你办到。谁稀罕这个皇后的位置？我不要！我要振聋自飞，像我的侄儿。
你出去，我的羽翼却留我透明，赤裸面对荆棘。为何你沉默不语，让我破碎，让我凋零，是缘起与山林。7天了，要不我帮你把他喊过来吧？喊过来干嘛？再气他一次，还是气我一次？你执意如此，一次次擦肩，一次次错过，所以老天爷不就把你派来顶替我了？你怎么知道老天爷是派我来顶替你，而不是来替你改写结局的？我生死早定，时日无多，还能再盼些什么呢？爱又不能解决一切。可是我相信，爱不只是能带来幸福，还能带来痛苦、怨恨、心痛、难过、绝望，还有不幸，同时也能带来克服这些的力量。至少要这样才算是爱吧。幸福也不仅仅是活着，而是活着的时候能好好爱一个人，同时也被一个人好好的爱着。爱人又不是只能爱一个，还可以爱很多很多。我勒个拿得起放得下，你们的感情好像跳楼机。正好，我带你去个地方。英豪堂，既然是女子学堂，为什么不叫金国堂呢？天下重英豪，文章骄尔曹。英雄豪杰之辈即为英豪，为何女子不能成英豪？追我呀！阿姨，你猜呀？阿姨，等等我！啊！皇后娘亲来了！皇后娘亲来了！娘亲来了！皇后娘亲来了！来，都有。谢谢，拿着。谢谢娘亲，谢谢娘亲。都有啊。大家好，谢谢娘亲。不用谢。他们叫你娘亲，他们自己的娘亲不会吃醋吗？来吧。他们曾经都是被人遗弃的孤儿。给。他们明明健康又漂亮，就因为是女娃。穷人家贫，越贫越生。每年丢掉、卖掉的女娃，不是在臭水沟，就是在百花楼。就算在几百年后的现代，男女还是不平权。他们嫌女娃没用，光长着一张会吃饭的嘴，吃大了嫁掉，照顾别人双亲，替别家传宗接代。所以，我想替他们争一争。爱人又不是只能爱一个，还可以爱很多很多。我想替他们争取活下去的权利，争取读书的权利，争取科举为官的权利。
我想让他们知道，男人能做的，女人能做；男人不能做的，女人也能做。我刚刚好像看见传说中欣然的神。我的宏图是将这英豪堂开遍整个国土。目前呢，完成了1/3。你这个皇后，有后世的经验，有先进的思想，一定比我这个皇后强。那这接下来的，就拜托你了。我行吗？我刚穿来的时候，还以为谈谈恋爱就能当皇后。切！皇后自然不是谁想当就能当的。当年娘娘为了办学堂，力排众议，那些文臣天天讽刺娘娘聘姬司臣。娘娘当了10年皇后，年纪轻轻，头发都白了。你一上来就又争又抢，也不想想自己配不配。我信。奴婢就是不想要别的皇后娘娘吗？他说的对，我确实不配，所以我怕没有你做得好。我且问，你可有心？我有心，我有心帮他们。好，只要有心，那就一定能行。好，人之初，人之初，性本善，性本善，性相近，性相近，习相远，习相远。人之初，人之初，这个舒瑶，到知雪，到知宁，到慈安，到。本宫呢，要去到一个很远很远的地方，路途遥远，归期未定。你们要好好长大，好好生活，知道吗？知道了。那我就先走了。娘娘。娘娘，我将来一定会重榜，一定会做官，我一定会做娘娘的犬马，听娘娘差遣，报答娘娘恩德。
陛下，臣今日摘棺弃棺，以死见君。以死见君。你们以为没了他，朕要这江山做什么？朕与婉君还给你。别碰，不是给你的。谁稀罕？朝暮皆念君，岁岁盼相伴。我在想，就算是天命不可违，是不是可以爱得更勇敢一些？我觉得幸福的结局不一定是一直活着，而是活着的时候能好好爱一个人，同时也被一个人好好爱着。日上月落，能否一感觉两生的花，你让人害怕。许你一生一世最雪的年华，爱你前尘往事淹没于山花，陪你颠沛流离，不一起轻言下。别害怕，是你与碎里自己的挣扎，为你不用理智，心乱也犯傻。我觉得
幸福的结局不一定是一直活着，而是活着的时候能好好爱一个人，同时也被一个人好好爱着。皇上，皇上，您在这儿做什么？睡觉。在偏殿睡觉？这后宫寝殿这么多，你倒是闲情逸致，跑到这儿来睡觉。启禀娘娘，太医都说了，您是风寒加重，进行休养即好。可是皇上担心您，想守着您，又怕惹您不快，所以才夜夜睡在这又矮又窄的贵妃榻上，整整7天。7天？是啊，娘娘，整整7天呀，硬是把自己个儿都睡出毛病了。你都多大的人了，还这么不知好歹？自己的身子睡出了毛病，你才知道难受。哎呦，皇上冤呐！那天皇上给您置完气，一出门就后悔了，正好赶上您梦魇，给皇上急的在床榻边守了一整晚。他真的来过，不是吗？忘了，仿佛不在人间，悲欢离合的缠绵，记得所有唐宋诗篇，爱恨两唐一晨，难写。我好想你。试着把爱留在身边，生离死别一转眼，此刻所谓阴晴圆缺，只剩对饮。最后，再勇敢一次吧。喝药，喝药。用我留着余温的柔弱视线，映出你的眷恋，又从夜间飞过这一道浮现。喝药，好不好？没良心，这就不红了。我只是怕凉了，想拿去热一热。朕守了你7天，
你得哄朕7次。那5次。3次就3次，不能再少了。好，我答应你。你想让我怎么哄你？什么都可以。当然。等我想好了再说吧。睡觉。你怎么还不回去睡觉？你可别想着逗坏了自己就不来哄朕了啊！那你呢？你睡这儿行不行啊？行，动不着。男人怎么能说自己不行呢？你爹知道你是最怕冷的，猎来的狐皮都替你藏着，今日正好给你送来。都是你娘缝的，我只是随处放着罢了。好看吗？好看，我女儿这般好看，叫皇上见了也欢喜。女儿，我同你父亲进宫本是不合规矩的，还是皇上开恩，特许我俩老的进宫探病。娘，风寒而已，早就好了。看，您亲手做的茶饼，我能一口气吃3个。哎呦，慢点儿，慢点儿，怎么跟个小孩似的？吃个东西还噎着。的确跟个小孩似的。一国之母还耍小脾气，皇上是你的夫君，更是95的天，你当敬他爱他，怎可同他顶撞？女儿，来，咱们试试另外一件，不吃了啊。哼。康公公，拜托我和你爹来劝和。你爹在朝堂上见皇上近日面无忌色，这才不想叫你同皇上再置气。知道了，娘。爹，女儿保证以后不会了。这佛塔做的真是精美绝伦。精美归精美，不过还是没有小时候爹捏的宝塔有趣儿。只可惜找不见了。要多吃一点啊。知道了，娘。夫妻相守不易啊！手这么凉，这宫里炭火太少，别不舍得找内务府要。夜里被子多添2床，小心冻坏了身子。知道了，娘。何况你和皇上不是寻常夫妻，嘴怎么起皮了？是不是水又喝少了？平日里也别光挑食不吃肉。今儿是元宵节，除了元宵、羊汤、糯米熬粥，都吃一点，好好补补气血。好的，娘。
我都知道了。凡事收敛脾气啊，体恤他一些。好了好了，别叨叨了，打扰女儿休息，回吧。你也回吧。但也别叫他人欺负了去。没想到，最后一次与爹娘见面，居然不是白发人送黑发人的那一天。也好，也算弥补了我爹再也不能骂我的遗憾。娘娘，你平日不与国丈话家常也就罢了，可今日为何不多说两句啊？父母落在子女身上的心思，向来是最重的。你想啊，我今日若是同他们多说上一句，都能顶上平日10天半个月的量。他要么觉得我脑子有病，抓我去太医院；要么觉得大变活人，拉我去慎刑司。娘娘，那明年元宵我们再请国丈和大夫人，好不好？好呀。若是请得来，下次我一定同我爹说上3句话。若是没这个机会，那你就将那件披风捎给我，这样我在那边就有爹娘的爱暖着，他们也不用担心我过冬了。娘娘，好啦。新月呢？怎么没见到他？今日元宵街上热闹，我估摸着他缠着皇上出去了。出宫好啊，约会嘛，最能培养感情了。唐一晨，我带你去个地方。你带我去哪儿啊？婉君，薛婉君，是灯火落满纷惑，看透了脆弱都不必说。乖宝，小心啊！你也小心点儿，乖宝。你带我来这儿干嘛？哄我啊？你不来找我，我还以为你不需要我。等着吧，跑不了你的。二位客官，要不要猜个灯谜啊？猜中可有神秘大奖，哎，机不可失，失不再来。试试。要从左往右，
来个彩啊！场舍之下一口安，不见清泉石上漫。这个是圆，对不对？对了，真棒！一语说尽京城事，方寸心间自轻盈。这个应该是亮，真棒！鹅峰不见山，孤身一人还。这个肯定是我，真棒！神秘大奖。这么厉害？那是当然，这还不简单？合起来不就是圆、亮、我？好。那我原谅你了。唐一晨，你套路我啊？没套路。这不是你18岁生辰时，我3天3夜连夜赶制出来的衣裳吗？嘿，还真是，连破洞都在。你怎么穿这身衣裳？我在想，是不是28岁的唐一晨老了，丑了，没新鲜感了，没本事，不值得薛婉君再爱了。所以把爱留在身边，能不能再哄18岁的唐一晨3次？就3次。我给你时间考虑。我答应你。这可是你说的，只有3次，你可别怪我无情。是我说的，就3次，3次过后，你失去是留，我都不怪你。希望你在每个元宵节想起我的时候，依然是这样笑着的。好，那这算1次。这真好。快走快走，咱们走桥摸钉子去，快走。什么是走桥摸钉啊？元宵的祈福活动你不知道？只要2个健康的女子手牵手走上这金水桥，摸到桥上的铜钉，就能保佑彼此长命百岁。哎，看那，你一个人，我也一个人，咱俩作伴上桥吧。他不用，对不对？真好看。来，当然了，我肯定不用，我一定能长命百岁。
就算不会，也不怪你。你说什么？我听不见。没什么。前面有跳舞的，我们去看看。太美了，真好看。哎，慢点。已是天荒地老的坦途。如果情节能重来，万物更改，用尽一生为你选择等待。看宿命冲破阴霾，爱轮回，怎能忘怀？让誓言化作沧海，度过千载，记忆相伴，未曾离开。不退却的执着，淹没岁月尘埃。同频的人像是礼物，今年是我收到礼物的第21年，也是最后一年，但至少现在他还在。晚上中了神秘大奖是什么？皇后位暂停收割券，仅供薛婉君使用，解释权归新月一人所有。是心软的神。谢谢，谢谢。别客气。心月，因为有你来到我身边，我变得更勇敢。谢谢你。皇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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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您在哪儿啊？玉皇大太监没找到，没找到，那还不快去找啊！皇上，去那边！皇上，皇上！你今晚突然不见了，可把康公公给吓死了。怎么了？是我哪里不对劲吗？你好着呢。那你刚才为什么看起来这么难过？我害怕。害怕？害怕什么？一根枝桠，两生的花，秋来春去中落下，给你柔软回答。
给你一生一世一切一世的年华，你突然不见了。前尘往事淹没一生花。皇上，闭嘴！拿去折一折，当钗的。不知道注意仪容吗？谢皇上。都是给皇后宫里备的，要谢就谢皇后吧。师傅，这皇上怎么突然转了性子，自己也用上脂粉了？皇上最近又肿又黑，这才涂脂粉的。哦，我懂了，这叫男为悦己者容。皇上啊，这是怕皇后娘娘不爱他了。怪怪的，皇上自从守着皇后娘娘开始，皇上就怪怪的。不对，应该是2个月前，皇后娘娘给皇上气的离宫开始，这皇后娘娘也怪怪的。康公公，娘娘，这也太感人了。张生和崔莺莺明明那么相爱，却还要在人前演出不爱。要是有人把这段故事演出来就好。要不朕搭个戏台子，叫皇后来演。要是演爱你的话，爱你是出自我本能，不用演。如果演不爱你的话，我那么爱你，肯定也演不像。3年前的他，怎么也想不到3年后会因为爱我，把不爱我这件事演得入木3分。我一个人睡惯了。文君，我躲在偏殿哭了7个晚上，薛婉君在每个不敢靠近我的夜里，又偷偷哭了多少次？花花你手心纹路，风雪不冷酷。不要把我放不下。之中你向我凝眸，是我曾重生的一幕。我会努力演好不止气。皇上，皇后娘娘她。皇上，
臣妾怕皇上忙的忘了我们的约定，我放心不下，哄你来了。不要把我难过，我怕。不要放心不下我，我放心不下。诸位别慌，这不是闹鬼，也不是仙法，这叫带着房子去私奔。哟，房子还会飞，怕不是疯了吧？疯？这叫浪漫。这屋子里啊，藏着一整个的故事，说的是一对老夫妻从小青梅竹马，约定好一起去天边看风景，结果呢，一辈子忙忙碌碌，柴米油盐，约定一拖再拖，姑娘先走了。那剩下那位岂不是要哭断肝肠啊？他才不哭呢，因为他看到了亡妻留下来的日记。哦，亲爱的，原来幸福不是长生不老，不是大鱼大肉，也不是权倾朝野，幸福是每一个微小的生活愿望得到满足，是你想要吃的时候就有的吃，想被爱的时候就有人来爱你。我肯定在几百年前就说过爱你。新月呀，你们那儿的人也会害怕死亡吗？当然啊。那你们因为思念过度抑郁成疾怎么办？如果我死了，怎么才能让他不难过？难过的时候就去看看过来人的经验。是看话本吗？我们那不叫话本，叫电影。电影？什么是电影啊？电影就是……哎呀，跟你说了你也不懂。走，我带你演一遍吧。还有一个名著是这样说的，如果在那边的活人世界里没人记得你，那这边的你就会消失，我们叫终极死亡。亡灵的世界靠记忆存在，只要你的亲友还记得你，将你的画像供奉起来，你就可以在鬼节当天走上奈何桥，去探望他们。他快把我忘了。不要想念。是谁？我的夫君。我多想告诉他，我真的很想回家，我非常非常爱他，我只希望他知道，他的结发妻子爱他。最美的是一夜，最初的是誓言，所以死亡不是终点，遗忘才是。哦，对，
话说呀，在一艘巨船之上，一对一见钟情的男女正互诉衷肠。举起剑。都是朕不吃的，都是朕不看的。长行的不停留，归来的飘零酒，临别前重逢后，你要吃吗？长行的不停留，归来的飘零酒。你放我下来！你别耍无赖！快放我下来！放我下来！康公公，又到几时了？回皇上，这次是虚实了。他哄朕3次，起码还有1次。听说了吗？皇后娘娘和新贵人演的小戏都传到宫外了，民间都争相模仿起来了。娘娘和皇上刚和好如初，穿这身，皇上见了必定眼前一亮。这件更端庄大气，更适合皇后娘娘。这个好，这个，哎，嘉嫔，这件真好。嘉嫔。站住！还有1次，却是最后1次。不过，我明天就要去见他。皇上，太后突发旧疾，急需您前往行宫，车马已在宫外备好。此去行宫，路途至少1月。是啊，皇上，虽路途遥远，但太后特许皇后娘娘同去。可他……不行，娘娘若是去了，路途颠簸，您身子肯定受不住。您若不去，路途长远，等皇上回来，只怕此生再也见不到他了。
皇后留宫坐镇，朕才安心。正好，路途遥远，行宫简陋，臣妾本就不想去。试着把爱留在身边，若是路上再遇到什么美人，还会带回来给皇后过目。陛下只管尽兴，等到时候，臣妾再迎美人回宫。朕此行一去数日，肯定早就把约定给忘了。是朕先爽约的，哄我也不是什么重要的事，皇后也早些忘记吧。陛下放心，臣妾早就忘了。朕走了。如何打脱思念，心痛在所难免。这个不错。自那日起，唐奕晨赶去行宫，你尝尝这个，后这个好吃，再也没了唐奕晨的痕迹。徐婉君，你好慢啊！快一点儿，快给我拿过来！望你深邃眼眸，青子为谁？徐婉君，转身恍然一梦，我把深情付，长叹一声奈何，岁月太仓促。人生又做噩梦了？不怕，不怕。人不入骨。你尝尝这个，这河底捞是什么人间极品，从未见过，好吃，爱吃，多吃。你别跑，站住！别动！想他啦？想他了？我别说不想啊。可是我的梦想成真了，不是吗？如果那真的是你的梦想，为什么他才刚离开2天，你就彻底不笑了？不管怎么样，至少他没有在最爱我的时候
见到我吐血身亡的悲惨模样。时间一长，变数就大。万一他真的带了美人回来，就不会难过了。万一他没有带美人回来，回来有你这个继后在，他就也不会难过了。娘娘，小的给您送脂粉来了。多谢康公公。这脂粉还挺香的嘛，皇上还挺有心的嘛。那是自然，小的上次寻了皇上一夜，第二天皇上体恤奴才，还赏了奴才一盒。这几日连皇上都在涂脂粉呢。你怎么了？可是唐一晨根本不知道我擦脂粉，他自己更不会用。我肯定不用，我一定能长命百岁。就算不会，也不怪你。所以他早就知道了，所以这几天他都是在演戏，演不爱我而已。娘娘，别喊了，他追夫去了。驾！陛下，是否要寻找客栈休息片刻？不了。吁！等我当上了皇帝，随时随地带你出宫赏花。你胡说什么？你不相信我？不信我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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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别闹了！日有所思梦感伤，却又无法和谁讲。说带你去，就一定带你去。不如永久尽醉梦一场，也好过如此疼痛难忘。梦里有我曾见过的月光，也有你如初待我的模样。心正悠扬，意境深长，那句真煞世人的情长，都不如你微笑时候的目光。走吧。唐一晨，陛下，此处天象失常，恐有不祥，还是请早离开为好。
走吧。啊，这好多花呀！是啊，哪来的这么多？花儿，是他。唐一晨，我们一起去行宫吧。我和唐一晨定居在行宫旁的一间破草屋里，终于做了一回他儿时理想中的野鸳鸯。好了，骗你的。如今夜春秋，动情也春秋，穿不尽百转千愁。朱颜偏不去悲泪尽头，只愿永此生伴永久。虚情也足够，真心难放流。还相信你给的那天起，我们不提生死，过上了寻常夫妻的日子。只是这次又换了谁，苦苦等候。从行宫到家中，他早出晚归，偶尔也晚出早归。还藏什么？我怕丑。无妨。我下。进来。谢谢姐姐。你怎么不谢谢我？谢谢大叔。
若不是我体弱饥寒，那孩子出生也应该同他们一般大了吧？这些事怪也怪不到你头上，定是他们临时改变了想法，想去那江湖做一个少年侠客。谢谢你们，这是我家孙子第一次吃糖。走。对呀，慢点儿。在看什么？再看他们老了的样子，就想看看你老了的时候是什么样子。老了就丑了，有什么好看？因为我怕看不到。好看吗？你不好看，看，爱看。写什么呢？信。等我写够80封，每年你想我的时候，就打开一封，这样我就能一直陪着你了。依晨，婉君，年年岁岁相伴，年年相思，一生一生一世，女片刻花期，几经芳华尘世，为一场相遇。一直相思半十里，燃尽痴狂为你，为一眼灵犀。这一生梦所寄，耳所寄，生死相抵。这香囊，不管你去了哪里，一定要随身带着。等到下辈子，一定带着它再来找我。这不公平，下辈子换你来找我了。好，
我来找你。一生风雨片刻化尽，几经芳华尘世，为一场相遇。这一生梦所寄，耳所寄，生死相抵。外面的花都开了，你带我出去看一看吧。我欲与你同归去，生死好。不离。薛婉娟，下辈子，下辈子，我都要去找你。你还记得5岁那年，你吃血团子，就把剩下的油脂塞给我。10岁，我在祠堂罚跪，你给我送了一罐油泼辣子。你说你想让我当皇帝，那我就当。20岁，我给我们的孩子刻了一把剑。我希望他可以长大以后，可以纵马沙场。下辈子我一定会找到你。如果真的有那么一天，我希望我们这次只是一个寻常夫妻，你只属于我，我也永远属于你。唐一晨，我在意。我可以吻你吗？如果还有来生的话，点在爱的眉间。